这张专辑啊，寻找台湾的灵魂，十万八千公里的远行。我们做这张专辑有三大风格，三大的特色，我们希望能够介绍给网络上的朋友。那这张专辑呢，第一个特色就是拉丁风格的客家歌，他使用了自己创作的音乐，把它用客语来唱，然后用拉丁的风格来呈现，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讲的这个客家民谣，把它变成拉丁风格，好，就是一个各位听得到的，就是说它不完全是照原来客家的 form 在走，它摘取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像天空啊，落水哟，它没有接下去啊，它没有接下去啊，没有没有，它就是把这样的音乐就是点到就好了。但是最主要呈现的就是一种拉丁 style 的 music， 用这种拉丁的演奏方式。第三，就是我们这里面呢，如果你听到这首歌曲的时候，哎，你会觉得似曾相识，像半心。这首歌曲呢，它原来是一首拉丁的民谣歌曲，然后呢，我就把它重新改编，变成自己的一个创作，但是它的整个音乐的那个背景跟和弦完完全全按照这个拉丁的这种民谣歌曲的来进行，所以这个三大特色就是这张专辑的一个特色。